所以怎么定义成功、富有、快乐这些字眼？齐柏林，你要不要先谈一下，怎么定义这些事情对你而言？我先讲一下梁导啊，他的状况很特别，就是说他都是用很微薄的拍摄的预算，然后去做一个超过这个预算价值的一个作品出来。啊，那我们过去有一些合作，那我觉得他是我一个非常敬仰的一个生态摄影师。那因为他长时间在记录这个生态的环境啊，所以他对物欲非常低，他没有太高的那种物欲的生活，所以他只要赚了钱就是去买底片，然后去拍片。然后他跟我说，他过去啊，他买了底片，然后没有钱买底片。他拍了底片以后没有钱冲底片，他就用赊账的方式跟那个后制公司啊，就一年结，我们都月结，他是用年结的啊。那年结呢，怎么结呢？还必须他能够收到制作的预算以后，他才能够去付这个钱。那所以我觉得他很幸福的地方什么地方，就是有人愿意支持他这样做这件事情，这是非常了不起的一件事情，因为。他的对环境的付出，对摄影工作的执着，才会有旁边的人愿意来帮助他。那就像我们刚刚一开始讲的时候，文清姐找我来，帮忙来宣传老鹰想飞的时候，其实我也觉得我非常幸福，我可以在这个时候可以帮助梁导演来跟大家多认识这部片子。那我觉得幸福大概就是这样的定义吧。幸福就是这个定义啊。梁导演啊，你基本上碰到这么多的好朋友支持你，我们可不可以告诉各位，就是说其实不要抱怨你的理想不被赏识，很可能是你对你的理想不够投入。当你投入坚持到一个阶段的时候，虽然不是非常非常的多，一定会有一些人，志同道合的人，会看到你的价值，对不对？是。你笑得好腼腆，好可爱，我不知道怎么办。我们电视主持人最怕人家问了一堆问题，就说傻笑。嘿，是，好吧，所以你自己在这一段路上，你觉得《老鹰想飞》纪录片拍完了以后，你还要真的去各乡镇去讲话吗？我们是有一个团队，不是只有我。对。那其实我还要再继续做其他的工作。哎呦。继续拍我的影片。你还继续拍？对，我不一定有很多时间，我可以尽量参与的话我就参与。但是像我们猛禽研究会有一个团队，然后以后就是会下乡去做推广。然后会，因为我们现在已经安排了大概将近200场。你们要不要成立一个党，我来加入算了。这党听起来不错，这样子，对不对？我们叫老鹰党，这样。一定对我们非常有帮助。Eagles 这样子 ，OK， 好，不是指那个英文的 Eagle， 是另外那个老鹰合唱团那个这样 ，OK， 所以我们看到刚才他特别提到，你看到他这个鸟，我们现在讲点专业，你看他的鸟，齐导演帮我们说一下。他拍得好细哦，对不对？跟各位报告一下啊，其实拍鸟是最费眼力的。我之所以会关心台湾的生态，我的第一步也是从刘克襄老师的鸟书，然后启发了我对生态环境的关心。那我也想走刘克襄老师的路子，然后学习他去拍台湾的这个候鸟和野鸟。结果我在读高中的时候呢，因为近视很深，我每次拍完那个鸟了以后呢，我回家坐公车的时候，我那个公车站牌就看不清楚了，太费力了。所以我大概拍了两三年的鸟以后，我就放弃了。所以拍鸟是一个非常不容易的一件事情，而且拍鸟还要非常有耐心，可以蹲点啊。你拍到鸟啊，是意外，没有拍到才是正常的。没错，其实我们常常大家也会去，比如说找一个点，然后想要拍老鹰在天空飞好了，可是可能今天出去，可能老鹰没有来；明天出去，老鹰没有来；后天出去，老鹰没有来。啊，你不会觉得他很绝情哦？你那么爱他，还不来看你这样？所以，但是我们很辛苦哈。最长一次等待多久？记得吗？像我们之前有像沈老师说，他看过那个黑鸢。
他有一个行为很好玩，他会玩树枝，然后好像小孩子在玩游戏，你丢我捡。那沈老师他有看到，然后他就跟我讲，我们就去等。其实那个陆陆续续前后等了好几年，但不是每一天呐、啊，就是他有一些特定的季节，我们就过去等。然后可能这个季节没有等到，就明年这个季节再去。连续陆陆续续拍了大概三四年，然后最后等到了。有等到了有啊，我们在电影里面不是有看到吗？对他抓一抓树枝，然后放下来，又去把它抓起来。就是在那里玩手机次，可是我没想到他是等了三四年的结果啊，那个啊，就是然后我就刚才齐柏林导演提到的，就是我们来看看你拍这个电影的困难。刚我们提到齐导演拍空中摄影的危险，你很多地方都是在那个高山呐、啊，很多悬崖的地方，然后都在下雨，啊，你也不可能有处于当躲，那你一定是。露宿躲起来，你要你人要躲起来。夜晚的时候你就睡在山林里面嘛，对不对？其实像拍黑烟是还好，因为黑烟都是在人类的环境比较多，所以就可以当天玩玩，然后也不用就是不用像其他的深山里面的那么累。那唯一比较不方便的，比如说我们器材很重，那可能有时候要回来的时候，可能像三脚架，一只三脚架十公斤。然后可能要一直去，每天都要去的话，可能脚架就不会带回来，就把它丢在里面。重要的背回来，比如说摄影机背回来，镜头背回来，底片带回来。啊，其他的反正那个要拿走的，人家可能要花很多时间去扛，要花很多体力去扛。所以那个就算他扛得走的话，就让他扛。所以就把它丢在山里面。你说，就是 he deserve it。如果他扛得动的话，但你扛上去也很累嘛。对，其实我们有时候很多器材不是一趟可以下去就走得完了，可能要走两三趟。那你吃什么？我会问的问题很笨啊，你就带一些简单的冷冷的饭团吗？其实我们在野外，可能面包啦、饭团啊这一类的东西，反正就是一餐而已，就是午餐而已。就这样。对。因为可以当天回来。我觉得我们在台湾从事生态摄影工作的工作者其实非常辛苦，因为我们没有团队啊。我们看 BBC 的生态节目，看那个很多国家地理频道里面的生态节目，其实后面有非常庞大的、非常专业的团队在支持他，支持摄影师去拍片。那梁导演呢，他我知道他过去有几次呢跟公视的团队合作，跟国外的那个摄影师然后一起拍片，结果你知道他很厉害哦，他很多很专业的设备器材他买不起啊，他就自己做，因为他参与了那个国际的团队拍摄，就他回来以后他自己就会去做那些设备，然后就完成同样的一个拍摄任务。真的吗？好厉害啊，你就自己很就马上 all to 的学起来这样。对，其实我很喜欢兵当兵塞，很喜欢弄东西。他都自导自演啊，自拍啊。你知道我曾经看过一个片子啊，就是他拍一个金门的一个片子，然后呢我看到他拿片子给我看的时候，就看到那个古井啊，有一个穿着古装然后绑着发髻留着胡子这边打水。我说那不是你自己吗？就是这个样子，你知道吗？那我说你怎么没有找人家来演，然后又没有钱，所以他就把摄影机架好在那个地方，然后自己换个衣服，然后就去打水，然后就拍下来了。实在是太棒了，对。然后我还看过他一个片子，在福山植物园拍的，做绳索摄影。其实台湾这方面的那个 know how 非常少，以前过去非常少。然后他也是自己就是参与了国际的拍摄的合作经验，然后自己就来做这些设备。你要不要讲一讲你那个绳索怎么做的？其实那个有点黄帽啦，不太好意思讲。不会，台湾之光。其实我们那个东西想很久，其实在电视上也看过，其实就是有点类似缆车，有点类似牛龙，那只是怎么样说可以控制说这个摄影机可以在这个线上面这样子来回的走。我自己弄的那个设备全部都是手工的，比如说绳子要去定做，我花了半年的时间，就是去买马达，然后去做铁架，然后去定绳子，然后怎么样去装，怎么样去改造。然后比如说铁工的东西就那个铁工厂去请人家帮忙弄。如果你不做这些，你直接的用外国的人的或是既有的设备，你要花多少钱？买不起啊。其实那个设备都是像
公司请国外的团队来拍，然后我在旁边看的时候，用摄影机小摄影机在拍，他不让我看，因为他怕我学走了。对，那其实那个费用都是非常，请他们来拍，那个费用都是很高的。您刚刚提到公共电视哦，台湾有的时候有一些人会觉得说，我有一些理想。当然这个批评也对啊，因为比如说看见台湾，如果是看见英国，很可能有一个 BBC， 他会掏出1亿元台币的预算交给齐柏林。那当然在英国或是在其他国家做这种生态摄影的人都不可能致富了，都不可能，因为所有的这种 environmentalist 这种环境保护者，他们其实有跟我们一般人完全不一样的价值观，他才可能支撑他的工作。但是他不会饿到这个地步，他也不会自己个人要承担这么可怕的风险，然后他的儿子一定要想办法考进台大，要不然没有大学可以读哈。就是说他会有一定这个文明国家里头的机制，会让这个人他可以完成他的理想，他至少可以保证他活下去这样啊。所以在英国可能 BBC 会给个1亿左右给看见台湾，那你的片子也很可能国家会有一个预算嘛，哈，那这个预算就会支持你把这个事情完成啊，那也该支持，我的看法是也该支持。那可是我们的国家显然没有嘛，那有些事情你又觉得他预算好像花的很多啊，那文化部现在好像只有吵架。然后什么叫公文会羊入虎口这种事情之外，就是他当然也做了，文化部也做了其他事，也不应该完全只有这个新闻。可是我想请问梁导，就是说为什么你不会觉得说凭什么是我梁某人来完成，我有我的理想，我有我的技术，我有我的能力，我可以用最便宜的钱帮你这个国家把这个事情做完，可是你这个国家为什么没有来帮我，为什么你从来不是这样想，为什么你就23年，点点都在几行坎坷个做了。其实我23年不是只有这做这件工作，这个算是我的业余的工作其中之一而已。对，其中之一。那我之前就是我平常就是接政府单位的案子。对。那其实是因为我们在国内跟国外比较不一样，像我们做生态摄影，只有国家会支持，那企业都还没有支持过我们。对，那所以其实我们也感谢政府说可以这样子的，所以你已经很感谢政府了。对，没错，这样至少我这个人太容易满足了这样。因为像我有一次在垦丁拍片，然后有一个也是拍生态影片的前辈，他就说哦你现在还活着啊，他就说哦你现在还继续在拍，我就说对啊，就是因为至少我们就是政府单位还支持我们，所以我们可以继续活下来，继续做自己想要做的事。